2023年2月6号，土耳其突发7.8级大地震，又将我们拉回到对地震充满忧虑的日子。关键是同期还有一篇名为《欧亚地震带地震活动增强与中国大陆地区7级以上地震发生的关系分析》的论文指出，当出现欧亚带年地震能量高于50%时，其后3年内中国大陆地区将发生多次7级以上甚至8级地震的可能。从1900年的统计至今，准确率高达90%。虽然不论什么论文都有人质疑其科学性，但是我们认为无论真假，我们都应该学习小日子过得不错但是一直有忧患意识的日本人，为灾难提前做好心理和物资的准备。特别是生活在我国地震带的朋友更应有这个意识，虽然我们无法阻止地震的发生，但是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增加地震发生后的生存和获救几率。对此我们特别咨询了这次前往土耳其进行实际震后救援工作的蓝天救援队队员 Air， 结合他最新的地震搜救经验和应急装备知识，依托我们自购的日本家庭必备的非常迟出带，来推荐各位如何替换更好的装备，组建更好的地震求生包，以及如何震后余生。首先可以看到这款非常迟出带，整体属于银色反光材质，便于在暗光环境被救援人员发现，背后有可书写姓名、住所以及避难场所的区域，但这背负基本等于没有。尽管用于地震求生未必需要长时间背负，但是具有更宽更舒适的背带肯定是更好的。并且从细节可以看出，这款背包没有任何防雨的能力，如果遇到下雨，里面的装备也许会有失效的风险。对此我们认为，如果是自建求生包，那么各类户外包大多都是合适的。一是可以根据你携带装备的多少来选择不同大小的户外包，二是户外包设计大多考虑了轻量化，中型以上的背包都有较舒适的背负系统。三是户外包大多会考虑到防小雨甚至中雨的能力，某些中型背包甚至会自带防雨罩，但大型的户外包我们认为是不合适的。虽然可以装足够多的生存物资，但是丧失了机动性，并不利于应急求生。而很多人爱用的战术包，我们其实也是不推荐的。战术包基本不考虑防水能力，并且为了耐磨等指标普遍偏重，背负的舒适性不高。因此像这种既采用轻量化户外背包的材料和背负，又兼容战术包的茉莉系统和低可视度外观的背包，会被我选择为生存包的载体。讲完包体，我们来打开非常迟出带，看看里面的原品装备。其暗扣口袋里是一堆散装的一次性口罩，我们认为这个防护装备是完全不够格的。地震之后楼梯坍塌的粉尘或者难闻的尸臭都是一次性医用口罩无法阻挡的，所以我们认为最低配也要 3M9541V KN95 级别的活性炭口罩。 KN95 级别对于粉尘等颗粒的防护效果足够，并且活性炭的加入对于异味有明显的阻隔或者降低作用。然后打开袋子来看看，首先这里边最大最厚的一款装备，感觉像个毯子或者垫子，打开来看看。原来是一个头套，这种头套经常可以在日本地震演练中看到，特别是学校和孩子，上面还写有学校、班级和姓名。但是我们认为这防护力还是不行的，根本无法应对碎石、灯具这些的掉落，所以我们认为还是需要装备一个这样的折叠头盔。相比之下，体积减小很多，不像头套需要占用太大的体积，使用的时候只需要这样展开固定即可。丑是丑了点，但可以看到这有完整的头盔内层结构，所以这样的头盔才能给予你头部合格的保护，建议更换。竟然有两个大水壶，我们觉得完全没必要，太占空间了，完全可以以 Platypus 鸭嘴兽或者 Viper 的水袋替代。对比之下，我更喜欢 Viper 的宽口结构，在紧急情况下接自己的尿会比较方便。哈，当然如果考虑到震后水源污染的情况下，我们认为使用康迪自带净水器的水袋，它可以过滤大部分微生物和细菌，也是个较为方便的选择。还有另一个选择是 Sawyer 的净水吸管，它的好处是可以多种水袋配合使用，避免了康迪水袋专带专用的局限性，但过滤级别与康迪一样无法过滤病毒和重金属，所以我们建议在你的生存包中配上康迪的净水片。如果一旦你觉得获取的水源不太放心的时候，配合净水片一起服用效果更佳。里面还有一副劳保手套，这种劳保手套我们认为也是不足以应付震后的一些救援或者自救的工作的，指尖没有任何防护，并且表面只有防滑颗粒。上一期我们刚做了防割手套大横屏，各位有兴趣可以看一看。因此我们在此还是更推荐 TechLab Cut A5 防割手套作为地震求生包里的手套选择，戴上去贴手透气，并且具有基本的防割耐磨性能。包内还备有两个应急手电，但看看这个做工以及灯泡，
这竟然还是卤素灯泡的手电，让我怀疑自己还身处20世纪。所以手电我们仍旧比较推荐纳里德的 TA15 作为基本生存手电配备。最首要的原因还是 TA15 支持多种电池供电，可以使用充电的14500电池，也可以使用耐储存的 CR123A 电池，还可以使用可充电的16340电池，以及随处可以买到的5号电池，甚至紧急情况下7号也能用。并且灯头还有陶瓷珠设计，可用于在紧急情况下破窗。但是这类手电最大的缺点就是续航能力，即使使用最低亮度的35600也仅能持续2小时左右。更新太短了，再差点多好。所以我还建议配一个头灯作为工作照明工具。头灯最大的好处是可以解放双手，同时我这款 Black Diamond 黑钻的 Rivlot 可以选用充电7号电池，能够直接使用 Micro USB 接口充电，紧急情况下也可以使用普通7号电池供电。在7号电池供电模式下，使用聚光灯最长可使用300小时，使用泛光灯最长可使用80小时，相较之下其实比手电更为实用。同时这里还向大家推荐一款备份应急照明神器，那就是 Pencil 的一加 Light， 足够的轻巧便携，采用2个 CR2032 的纽扣电池供电，防水等级 IP6X。 看到这里的图示就知道这是完全为生存开发的产品，3个 LED 灯泡可供你在生存条件下的基础照明，而且官方宣称电池10年有效，我们经过实测确实靠谱，因为这个头灯基本是我10年前买的，现在仍旧打开计量，亮度最高应该有40流明，最长可以达到70小时的续航，并且有白光和红光的求救闪烁模式。而且别看它小，拉开这段伸缩绳还可以作为头灯使用，甚至戴在手腕上使用。一个字，绝。包内还配有2节适合结婚用的大红蜡烛，这确实应该作为地震求生包的必备，我们对此也没有更好的替代方案。不过这个火柴有必要讲一下，上面讲了非常吃出带根本没法防雨，这个火柴也没有任何防水措施，可以看到火柴皮上都已经有长霉的迹象，因此如果进水，这火柴和蜡烛的搭配就几乎等于没用。所以我们建议将火柴替换为防风防水火柴，甚至可以备一个 mini 的 cricket 打火机。里面还有一块生存包必备的求生毯，但我翻遍了全包发现，虽然水壶和手电备了2个，但求生毯竟然只有1块，这是不应该的。所以说这类成品求生包我们从来都不推荐，而应该根据自己的需要来配备。对于求生毯，我们认为至少要保证你的家庭人手一套，而且在此要特别告诫各位，千万不要认为求生毯没啥技术含量，买什么都差不多，质量差的求生毯比丝袜还不耐撕，遇到强风或者硬物一撕即破。我们在白银马拉松的事件中就看到了这一点，求生毯一旦破了就无法给予你身体最低限度的生存保护。所以对此我一直是购买的国外的牌子货，但其实国内肯定也有好的，所以我们建议你买回来先撕，如果耐撕再复购即可。并且相对于求生毯，我们其实建议优先配备求生睡袋以及求生雨披，求生毯只是作为备用方案储备，因为求生睡袋更适合用于在原地等待救援的情况，口袋型求生毯可以更好的保存你的体温，而求生雨披兼具防雨和保存体温的功能，这样的话非常吃出袋中备的这种塑料雨衣就显得非常的笨重不适用了。但求生雨披也仅能适用于应急短时间使用，如果要较长时间并且考虑到耐磨耐撕的问题，求生包有空间的话，我们还是建议备一件单层的 Gore-Tex冲锋衣比较妥当。这里面还有个急救包，我们来看看都有什么：绷带、镊子、胶布、三卷纱布、小剪刀以及不同大小的创口贴、酒精片和棉签。站在稍有急救经验的生存主义者的立场上，这个急救包肯定是不够用的，所以我们还是选用自足的急救包。求生包中的急救包没必要选用太大或者专业的款式，轻便的徒步急救包口袋我觉得是最适合的，能防水更好。其中各类大小的创口贴是必不可少的，可以为创口消炎的外用消炎药膏，同时还有备有给创口消毒的自带碘伏的棉签，以及口服的抗生素肯定也是必备的。应对中小伤口的纱布和敷料也是需要的，像这种可以应付静脉出血 Celex 止血粉也可以备一个，亲测有效。还有并不占空间和重量的云南白药一定要带上一瓶，不管是外出血还是内出血都有一定的帮助。总的来说，因为急救药品占的空间和重量都不大，所以完全可以根据自己掌握的急救知识来储备即可，总的来说肯定是多多益善。但如果完全没有这类知识甚至预算不足，我们认为几块钱的三角巾值得你备上。再翻翻有个纸盒子，打开看看，
原来是求生哨，指标上面写的是3000赫兹的高频求生哨，看起来质量很一般，所以我们还是建议购买类似这样更为专业的求生哨，感觉上要更可靠。并且对此我们还有更符合电子时代的新品推荐，那就是 Nectar 的 NWE30 电子求生哨。之前我们也做过测评，这款求生哨最大的好处即是完全无需人力，可自动发出哨音，并且在黑暗环境下自动闪烁，最长续航可以达到72小时。所以我们认为这款产品是我目前认为最好的地震求生哨。试想，如果你不幸被压在废墟之下3-4天，你实在无力敲击身旁的物品发出任何的声响，甚至连吹口哨的力气都渐渐失去，生命意识逐渐微弱，哪怕救援队员就在你附近，但是你无法让他们知道你在这片废墟下，那么你只要这时候还有一丁点力气，可以打开电子求生哨。这时候只要附近有任何的救援人员，电子哨的声响和亮光都会在最快时间被他们发现，同时巨大的噪音和闪光还能尽量防止你睡着，为你获得最大的生存机会。因此这款产品我们认为是地震求生包必备的。最后原来还是备了一罐火柴的，看来组装这个包的人也知道这个包和那盒火柴的不防水问题。所以以上即是日本非常吃出带的最基本装备配给，以及我们推荐更好的装备替代方面。接下来我们再来讲讲可以增大获救概率以及震后生存的进阶装备，供大家了解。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给我们点赞评论并分享给其他人，谢谢您的支持。